家住海边就是好，那想吃海鲜呀、啊、那就咱得自己来找啊，出发来得够。看到没，这刚来你看着，哇塞，哦呦，这个好啊，哇塞，哎呀，好久不见，这很想念呀、啊、原来是一只龙尾蛤，哇，这小尾巴收，嘿嘿，这一只小螃蟹啊，它挺能躲，看到没，哇塞，你还怪会躲呀，哎呀，哈哈，哎呀，再出来吧啊，哈哈，一只小花盖，哇塞，这个肉特别的鲜美啊，咱给它收走收，嘿嘿，这海边的恐龙蛋是真不少呀、哎、我操，哈哈，这么多呀、啊、我操，哎呀我去，太多了，我去，咱全给它统统带走，我这几个呀，你们自己数一数吧，收，哇，这里还有这么大个，这什么东西啊，这是个什么东西啊，我的妈，你哇，你给我小点劲，哈哈，等他弄生气了，爷爷我把你回家拿去蹲下了，哇塞，这一只啊还是留着过年送人吧啊，哇塞，这里，哈哈，这什么鱼呀、啊、哦呦呦呦，它还怪会游呢啊，哈哈，咱给它收走，收，我的天哪，这个地方看到没，哇塞，这个鲨鱼好像是条鲨鱼吧，你看都搁浅了，应该是好多天了啊，哇塞，都干巴了，看到没，哈哈，喜欢的给个红心支持一下啊，那个马上直播。